在印度尼西亚长大的我，从小常听父辈们谈起皮影戏，戏里那神通广大的孙悟空，就像一颗种子，在我的心底生根发芽。如今来到中国，我终于有机会一睹皮影的真容，圆我多年的梦。这些精美的皮影，好像一个个引人入胜的古老故事，引领我走进他们的世界。张老师，你好。你好。我看这些皮影太漂亮了，我可以跟着你学吗？可以，这个我可以教你。好，谢谢。这就是一个完整的皮影人。咱们一个完整的影人，它是由11个部件组成，都是用牛皮雕刻的。它这个制作工序也非常复杂，从制皮啊，到潮皮啊、摊石、过稿，再到雕刻、着色、连缀、加杆，至少得10几道工序才能完成。在荧幕背后，艺术家们各司其职，默契配合，做出一曲视觉与听觉的交响。最让我惊奇的是，在主演的手里，几根简单的木棍竟能让银人如此栩栩如生，我也忍不住想试一试。这就是很难。要咱们小时候人做动作，跟你可以后面的话，人可得。了解了这么多关于皮影的知识，我也更加懂得怎样欣赏皮影戏了。环线皮影承载着千年的文化与智慧。作为一名印尼华裔，我有幸在这里体验、学习和传承这份珍贵的艺术，圆了我一个多年的梦。